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2月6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金老师今天这个胡适走势可以说是红包行情，让金融消费者笑逐颜开A 股三大指数集体低开高走全天单边上行截至收盘沪指涨了 1.27%， 你说多吧，这不算多，谈不上什么暴涨，但是最近一个月来说这 1.27% 那可不是个小数字深成指呢那涨的就更多了 2.26%， 创业板涨了 2.8%， 最主要的是沪深两市成交量再一次超过了 1.5万亿，就是从成交量来看也很健康，比上个交易日放量2458亿，两市4800只个股上涨，只有几百家是下跌的。这个今天大盘呢，指数在这个 DeepSeek 人形机器人这个两大科技主线的带动下出现了一轮这个反击。下午又有比亚迪添油加醋比亚迪召开一个发布会，说他要搞这个智驾，比亚迪立马就涨停了，然后很多跟这个比亚迪相关的股票也涨停，可见这个资本市场需要的就是故事，你要讲个故事，至于这个故事信不信可信度多大，以后怎么样，这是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得有故事。上市公司有故事，散户有钱，对吧？你有故事，我有酒，就这么个意思相得益彰但是这个红包行情，你这个红包能不能捂得住，是不是还要如数奉还，而且还得加上利息，这个恐怕不好说在我看来这就是又一次老乡别走，这个是情绪驱动的上涨，根基不稳下来很容易这个小反弹如果拿到了这个红包的，那要收好，不要过2天又交回去，又在那哭爹喊娘，机会是给过了的，自己不珍惜那没有办法。很多金融消费者他没有办法真正的领会到这个在胡适散户就是赔钱的命，散户盈利赚钱甚至什么财富自由，那绝对是包装出来的，是想骗你上当的，那是幻觉。散户只有一条路，就是赔钱。有很多人他不懂这个，等到他真的赔了之后追悔莫及有的人现在挣点钱还洋洋得意，沾沾自喜，还以为自己水平可以，瞎猫逮着死耗子买了一只韩钢股份，买的时候不是冲 AI 去买的，结果 DeepSeek 一火他非说自己是算力股。你看就这么阴差阳错的，误打误撞有心栽花花不成，无心插柳柳成荫就这么赚的钱，他以为自己很厉害，后面的结局一定是送进去更多炒股的人都有一种错觉，我是过来人我是资深股民。什么错觉呢？就是你回忆你看过的股票，你准备买但是没买的股票，好像都是大涨，然后你是追悔莫及很多还没有买股票的天天盯盘的也是的，他模拟盘在心里面，我今天看了这只股票，我看好的，然后我把我学的那些知识，什么看 K 线图什么那个图，拿尺子量，觉得这只股票涨，果不其然过几天它就大涨了。你看看，看一个准一个，他就误解，他就以为入市赚钱好容易所以他就信心十足拿着钱就进来了。一旦真金白银的买进去，实操阶段才发现全是亏。这个实际上每个金融消费者都有这个现象，这个是一种心理作用，就是这个不怪你，这是一种心理现象，就是人的记忆人的大脑他也在欺骗你，叫报喜不报忧他只把好的东西给你记下了。你同时看了10只股票，只有你9只都暴跌或者跌了，你没注意，你只记住那一个涨的或者2个涨的。就像你在公路上开车，你等红绿灯的时候你总会见到1-2台豪车，你总认为开豪车的人很多，但实际上呢，这个开豪车的占比非常少，也就是你的大脑会有选择性记忆。这么说的话，很多人还不一定理解。你比如说吧，你跑到王府井或者跑到成都什么宽窄巷子成都什么街头你感觉好像看到的都是美女，难道真的有那么多美女吗？实际上不是的长得一般的或者你看不上眼的，你都没记住，你只记住几个漂亮的，然后你就脑子里有个印象，你就这儿美女多，这叫选择性记忆一般人天天研究股票，他自动的他就会选那些强势股复盘，看那强势板块走的都不错，我前天也看了，但是没打算准备买，但是怎么耽误了没买，看我看的都准，然后给自己找理由，说我分析的对，这个就有了选择性记忆。这是选股票的时候，真正进入到炒股的时候就开始赔钱，然后呢开始割肉，你这个股票割完之后去那只股票割，那只股票割完之后再换一只股票割，反正你都是割，这个是绝大部分金融消费者都会遇到的问题。这个也是一种心理现象，就是好比开车，你在4车道上开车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感觉，你总觉得别的那个3车道走的都快，就你这条道走得慢，然后你使劲的往右挤插进去，变道变到右边这条道上，等你变过去之后，你就发现好像刚才那条道还快一点，
你变过来，好像你这条道它就不走了，慢了，完了你就发现另外3条道还是快，然后你又换，这个实际上就是一种心理现象。这散户啊很难逃过这些现象，就很难克服，这也是人性呐。所以我一直劝啊，你在这里面你是靠运气啊蒙对了一只股票，你赶紧跑，赚钱了就跑，谁也拿你怎么样。轻易不出手，对吧？一旦出手赚钱了，赶紧就跑，千万不要恋战，不要什么长线投资，对吧？你要长线投资，你想还赚多少？你要翻倍，你最后就变成山顶资本。哎，我炒股那可是满仓涨了2倍啊，满仓赚200%啊，是赚了，那最后还不是赔钱吗？最终啊，你是要跟你自己恐惧和贪婪做斗争。比如说啊，你年前误打误撞买了一只这个人工智能股票 DeepSeek 概念股，到今天也有可能20%的涨幅有了，这个时候你恐怕感觉到不是高兴，对吧？10%的时候你很开心，20%的时候你就有了淡淡的悲伤。什么叫淡淡的悲伤呢？你就会埋怨自己为什么没有多买，对吧？当初我全买这只股票不挺好的吗？对吧？就是听了哪个这个财经博主说的，我是分散投资啊，对吧？这只股票只买了10%啊，其他的股票买了80%，你看看其他股票都没涨，这只股票涨了20%了。是不是自己开始抱怨自己了？一般人都会这样的，甚至你有的股票还在跌，你这样把它综合算起来，你的总的仓位好像没怎么涨，你就比较恼火。你看看这只涨得这么好，2天涨了20%，其他的股票涨着涨跌，你重仓的股说不定还跌了，所以最后一看也没挣2个子儿，所以你高兴之余啊，就开始懊悔。人都是这样，所以说1000道1万啊，就是你如果这2天捞了一把，对吧？赶紧见好就收，落袋为安呐，不要过几天又还回去了，天天坐电梯有啥意思啊？又不是锻炼身体啊！由于这2天 DeepSeek 概念股啊比较火爆，导致很多股票莫名其妙上涨，多家 DeepSeek 概念股发文澄清和 DeepSeek 没有关系，就这些公司自己说我跟他们没有关系，我也不是什么算力股，我也不是什么人工智能，跟这个 DeepSeek 没有任何股权关系，也没有投资关系，没有业务关系。但是不行啊，散户说你有就是有，就得涨停。那你说这些股票怎么办？这些冲进去的散户，这个钱能捂得住吗？有的时候这些公司越辟谣啊，这散户啊，金融消费者他越不信，他越认为你这有阴谋啊，你想让我下车是吗？没门，对吧？你想吃独食，你想把我洗出去，开什么玩笑？这个九旗远见啊，他发布公告说，公司暂未与字节、华为及 DeepSeek 在大模型业务方面有相关合作，还有什么金现代、还有富临股份、超研股份、青木科技啊，都辟谣，跟他没关系，八竿子打不着，对吧？你们愿意炒你就炒吧，到时候亏了钱可别到我这来哭死哭活啊！这里面重点要提一下的是360，就这么一个垃圾公司啊，从美股退市跑到 A 股上市，已经割了一次韭菜了，现在还在割。你说他有什么业务？他有什么利润啊？主要靠放高利贷，然后就开始蹭流量，他才跟 AI 八竿子打不着。他是2023年就扬言是 all in AI， 搞了2年，搞个啥出来了？啥都没有。现在人家这个 DeepSeek 一火，他马上蹭流量，所以他股票啊也是暴涨。这个360公告啊说，公司股票于2025年1月24日、1月27日、2月5日连续3个交易日内收盘价格涨幅偏离值累计超过20%，属股票交易异常波动情形。经自查，公司注意到相关平台将公司股票纳入 DeepSeek 概念股，公司就相关事项澄清说明如下：在 DeepSeek 基于 MIT 开源协议的生态环境下，公司旗下的部分产品接入了什么 DeepSeek 本地化部署，公司暂未向 DeepSeek 提供任何服务。真是不要脸到了极致啊！跟 DeepSeek 没关系，你就是他的一个用户，对吧？就是在他自己的这个本地化部署了一个 DeepSeek， 完了他就是 DeepSeek 概念股。在这个 DeepSeek 啊春节期间爆火的时候，这个360的老板周鸿祎啊，是不是一直在蹭 DeepSeek 的流量？一会儿说要对吧 ？DeepSeek 不是遭到什么黑客的攻击吗？360说我护佑 DeepSeek 安全，我来保护他，然后他就疯狂的吹这个 DeepSeek 多么先进，疯狂的蹭着流量，搞得人家以为360跟 DeepSeek 是战略合作伙伴呢。就这样的公司还能容忍他在胡适，也是邪了门啊！你就冲这个，你胡适怎么好得了？完了发个公告就完了，也没有任何惩罚，对吧？想怎么说就怎么说。最后这些金融消费者那就是一地鸡毛啊！还有一个啊，跟电影有关的，就是这个哪吒2，这个光线传媒啊，大概是投资了啊哪吒2，或者哪吒2这个光线传媒是出品方吧，因为哪吒2的票房大卖，现在好像是50多亿了，然后光线传媒
股票也暴涨。所以这个金融消费者也得小心一点啊，不要头脑一热还去追这个光线传媒。实际上它这个哪吒2的票房已经在这个股价里面已经透支了，它这就是一锤子买卖。你光线传媒如果再涨的话，那就相当于它明年还出个哪吒3，这叫预期。而且哪吒3啊必须的爆火。我的意思是你不要去追这个股票，对吧？它的现在的股价已经充分反映了哪吒2的这个票房。哪吒1热卖，哪吒2票房不错，你能保证它哪吒3还受到欢迎，这个就很难说啊。哪吒3有没有还不知道呢。说到这个哪吒2，这胡锡进老师啊是非常热心啊，非常激动。胡锡进老师说啊，哪吒2票房今天中午达到了57.76亿元，创造了国产片新的票房冠军，祝贺，希望哪吒2朝着100亿票房继续冲，并且告诉所有人，中国缺的是好电影叫座的片子，而不是缺电影消费的愿望和能力。多拍出好片子就是活跃电影市场，就是拉动消费。哪吒2给2025年整个消费市场带了个好头。这个胡锡进老师啊，玩命的想拔高哪吒2，很可惜啊，你再怎么拔，脑袋拔断了，它也只有这么高。我说过了，哪吒2火，这很简单，就是年前啊喉舌煽动，对吧？营造这个气氛，把这些韭菜啊忽悠到电影院去了。本来是奔着侠之大者去的，结果发现那个烂泥糊不上墙，这个是重要原因之一啊。去了，很多人就选择了看哪吒2，结果哪吒2口碑还不错，矬子里面拔将军，封借火势，火助风势。因为电影院排片它就这么排，就像那个抖音的流量一样，它往头部集中啊。电影院排片，院线排片也是往头部集中，就会造成强者恒强，看的人越多，讨论的越多。只要这个片子糟点少一点，那它就是一部好片子。大家还记得什么李焕英吧？还记得什么一大堆片子吗？那片子有什么意思啊？哪个不是票房大卖啊？你现在还记得吗？很多人说哪吒2好，那是因为你没看过好电影。互联网上有个词专门用来形容哪吒2，叫逆跌。我觉得这个词很有意思啊。逆跌什么意思啊？那就是刚开始大家都不看好哪吒2，认为它要跌，对吧？票房不行，结果人家逆跌，就不仅没跌还涨。那为什么刚开始大家预期哪吒2的票房不行呢？那就是因为注意力啊火力都集中在侠之大者上面，这个营销宣发，对吧？聚光灯都照在侠之大者上面。哪吒2是要给侠之大者让路的，院线刚开始摆开的阵势是要充分的排片，要拍侠之大者，结果发现口碑很差，对吧？都打1分。这个时候哪吒2救场来了，所以院线疯狂的排哪吒2。你看胡锡进老师就把它拔高是什么呢？拔高了文化自信。其实这就是一部电影。胡锡进老师说中国缺的是好电影，这无非就是在明里暗里的又在讽刺加德老师啊。这胡锡进老师一有机会就怼加德老师，你加德老师还看到胡锡进老师这个关于哪吒2的评价，这嘚儿的起批了。假如他有的话啊，一定会被起批的。为啥呢？那你这不就是意思说加德老师的《崇山之外》不是好电影吗？没人看，对吧？胡锡进老师说这个好电影就是拉动消费，和这加德老师拍的《崇山之外》就没有拉动消费吗？好歹面条卖出去好多碗呢，看电影送面条。所以说啊，这个也不怪加德老师老是阴阳这个，因为胡锡进一有机会也在阴阳夹头啊，哪壶不开提哪壶啊。最后我们再聊一聊维维老师啊，为什么要聊维维老师呢？这一切都怪 DeepSeek， 又有好事的人啊，向 DeepSeek 提了个要求，让他啊写一篇呢批评张维维的文章，用词辛辣尖锐些。然后这个 DeepSeek R1 这个深度思考啊，用了31秒写了一篇评价维维老师的，大家看一看啊，他这个评价有没有道理？这个是 DeepSeek 写的啊，所以这个啊有什么麻烦，最好找 DeepSeek 去。我只是念一下啊，他是这么说的，他是张维维的皇帝新装，标题啊，当学术沦为权力的修辞术，这说的非常好啊。在复旦大学中国研究院的讲台上，张维维教授总以国际视野自诩，其演讲中反复堆砌的制度自信、中国模式等宏大词汇，恰似当代版的皇帝新装。这位自诩为中国故事讲述者的学者，正用伪逻辑的丝线编织着一袭华而不实的思想外衣，在权力与学术的暧昧地带上演着令人作呕的谄媚舞步。它分了3个部分啊。第一个部分呢，说逻辑的暴政，学术话语的诡辩术。他说这个张维维的比较优势理论堪称当代诡辩术的范本。当谈及中国高铁时，他刻意强调建设速度的奇迹，却对债务风险与
运营亏损，绝口不提。论及扶贫成就，必称人类减贫史奇迹，但对反贫监测机制与产业造血功能的薄弱视若不见。这种选择性论证犹如在博物馆里只展示瓷器的釉彩，而隐匿其裂痕，用局部的真实构建其整体的虚假。哇，这个 DeepSeek 对张维为的总结呢，简直是恰如其分呢。说其话语体系中充斥着后现代的时代的典型特征，将复杂的社会问题简化为非黑即白的二元对立。在2021年某次演讲中，他竟将中国模式与西方模式的对立等同于文明与野蛮的较量。这种将学术讨论降格为文明冲突论调的做法，已然突破了知识分子的道德底线。更令人警惕的是，其论证中暗含的循环逻辑陷阱，先预设中国制度优越性的结论，再通过精心筛选的论据进行反向推导。这种学术欺诈如同在实验室里篡改实验数据，却宣称发现了科学真理。第二个说事实的囚徒，选择性失明的学术表演。在张维为构建的中国叙事中，某些关键数据永远处于失踪状态。当他盛赞中国制造业规模时，刻意回避全球价值链分工中的低端锁定困局；当炫耀科技专利数量时，对基础研究投入占比不足。OECD 国家均值一半的事实三缄其口。这种数据的美颜滤镜暴露出的是知识分子的软骨病。维维老师有软骨病。其对国际案例的引用更显荒诞，将新加坡祖屋制度简化解读为东方智慧，却刻意忽略其土地国有制如公积金体系的特殊背景。称赞德国职业教育体系时，绝口不提其工会力量如劳资共决机制的核心作用。这种截肢式比较，犹如在解剖学课堂只展示肌肉而隐藏骨骼，完全背离学术研究的基本伦理。面对中国社会真实的阶层流动板结、公共服务不均等问题，张维为发明了发展中的烦恼这种伪概念，这让人想起中世纪医生用体液失衡解释一切疾病，既回避真问题，又维持着学术权威的虚伪面具。第三个说思想的僭越，公共话语的降维打击。说张维为的话语体系正在制造新型的信息茧房。当他说出中国年轻人比美国年轻人爱国多了这种论断时，刻意混淆了国家认同与批判性思考的本质区别。这种将复杂情感简化为数值化比较的伎俩，实质是在扼杀青年人的独立思考能力。其对西方民主漫画式解构更显粗鄙，说将多党制简化为拳击赛，把选举政治等同于街头表演。这种反智主义的狂欢，与其说是学术批判，不如说是文化民粹主义的鼓噪。当他在某次论坛上将美国大选比作马戏团表演时，现场响起的哄笑声中，我们听到了公共理性坍塌的碎裂声。这种伪批判话语正在毒化公共讨论空间。当制度自信异化为拒绝反思的挡箭牌，当中国特色蜕变为回避问题的遮羞布，我们失去的不仅是学术讨论的深度，更是文明进步的真正动力。在这个需要真知灼见的时代，张维为式的学术表演恰似一剂精神麻醉剂。当知识分子比肩开始为权力伴舞，当学术殿堂沦为赞歌的排练场，我们失去的不仅是批判的勇气，更是文明自新的可能。解开这些皇帝新装的丝线，需要的不仅是孩童的天真，而是每个思考者直面真实的勇气。毕竟一个拒绝镜子的民族永远无法真正挺直脊梁。你看就从这个我们也要趁早的要用 DeepSeek， 因为我坚信要不了多长时间，这个 DeepSeek 它就学会了自我阉割对吧？再过1个月或再过一段时间， DeepSeek 它就写不出这样的文章了。所以我们要珍惜最后的总结可以说恰如其分，叫一个拒绝镜子的民族永远无法真正挺直脊梁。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